是北黎巴楚国之柱国大将军，琅琊郡行军军侯，雷梦沙之子雷无邪。请全军退避。昔日北黎大都护，琅琊郡统帅萧若风之子。 琅琊王萧离臣，请全军退避。不顾一切向前，无法抗拒的心跳随着呼吸改变。下一刻开始，明德帝之子，琅琊王萧若风军属学生。 永安王萧楚河，请全军退避。可他们都死了，北黎大都护，殷一军河都死了。 就剩下我一个金甲大将军，楚河，儿臣在。 从何来？姑念，你宣。儿臣遵命。明德十六年，琅琊王谋逆之案。琅琊王谋逆之案，属孤误叛。父皇，您这是要下罪己诏啊！念，属孤误叛。 琅琊王萧若风为国为民担心竭虑，却惨遭奸人陷害。已然伏法，就按昭雪。此局谥号达，重入太庙，香火十年，圣旨不断。现奸人已伏法，就按昭雪。此局谥号达。 重入太庙，香火十年，圣旨不断。其子萧凌晨承袭爵位，袭琅琊王，赐宣武将军，可重召琅琊旧军，并三军之外，直隶帝王。